小朋友，你们好，我是梦梦姐姐。在听故事之前，我们先一起跟着可爱的毛毛来敬拜上帝吧。上一集看到以色列人在抱怨，最近我就在练习，每一天都要想三个可以感谢的人事物。那我们一起来哦，毛毛，你有没有今天想要感谢的事情啊？我今天想要感谢梦梦姐姐。我？为什么？因为梦梦姐姐会跟我们分享好品格，还有圣经故事啊。我有时候好像太自私了。例如东西用完不放回原位，打破花瓶也不敢承认。但是透过梦梦姐姐的分享，我开始知道要如何成为上帝喜欢的小孩了，而且我也更认识上帝的话语咯。所以真的非常谢谢梦梦姐姐，相信荧幕前的小朋友一定也有所改变，对不对？一定的，毛毛很棒，各位小朋友也很棒。梦梦姐姐为了大家一起学习好品格，并且可以亲近上帝，一定会更努力分享有趣的圣经故事。那么今天就来说一个食物从天降的故事给大家听吧。哦，从天上降下来的食物应该很好吃吧？小朋友们准备好了吗？眼睛看过来，耳朵靠过来，梦梦姐姐要讲故事咯。上帝借着红海消灭了埃及军队之后，以色列人总算是完全摆脱了埃及人。摩西跟以色列众人就开心地唱歌跳舞，赞美上帝，感谢上帝的保护与拯救。他们就继续跟着白天的云柱、晚上的火柱，旷野前行。梦梦姐姐，旷野不是一个什么都没有的地方吗？以色列人的粮食应该都有带足够吧？如果遇到缺水或是没东西吃，那就不好了。毛毛担心的没错，摩西和以色列众人走到了一个叫做舒尔的旷野，他们连续走了3天的路程，这3天他们都找不到水可以喝。在大家快要受不了要开始抱怨的时候，好不容易找到了一个有水的地方，大家喝了一口，失望极了，因为那里的水竟然是苦的，根本没办法喝，所以那个地方就被取名叫做马拉。绝望又心急的百姓受不了了，他们就开始跟摩西抱怨东抱怨西，3天都在炎热的地方走路，又没有水喝，一定很渴。不过上帝都能够帮助以色列人脱离埃及的军兵了，应该也会再次帮助以色列人喝到水吧。所以摩西啊就来到上帝的面前祷告，上帝就指示他一棵树，要他把这棵树丢在苦水里面，水就会变成甜的了。哇，总算喝到水的以色列人就继续往前走，上帝又带他们到了一个叫以琳的地方，那里的水源非常丰富，他们就在那里停留休息。哇，上帝都知道以色列人需要什么耶，这次他们一定要喝够水，还要把水带够才行，希望以色列人可以平安到达目的地。是啊，
但是过了一阵子之后，又开始听见以色列人的抱怨了。他们走了两个月，来到了一个叫做逊的旷野。有人就抱怨说，巴不得我们早死在埃及地耶和华的手下，那时候我们坐在肉锅旁边吃的饱足，你们将我们领出来到这个旷野，哼，是要叫全会众都饿死啊。以色列人不仅抱怨没有肉可以吃，他们还抱怨摩西为什么要带他们出埃及耶，没有食物吃是更可怕的问题耶，我肚子饿的时候都会睡不着觉。梦梦姐姐，以色列人该不会因为没食物吃又想要回埃及吧？毛毛，我觉得很有可能耶。这时候啊，上帝就听到了以色列人的埋怨，他就告诉摩西说，在以色列走旷野的这段时间，他会预备食物，晚上的时候上帝为他们预备了鹌鹑，这样以色列人就有肉可以吃，白天的时候上帝则准备了玛拿。玛拿，从来没听过的东西耶，那是什么啊？玛拿可是上帝从天降下来特别赐给以色列人的食物哦，它的形状是圆形，颜色是白色的，吃起来有点甜甜的，以色列人称它为玛拿，因为没有看过这种食物，他们就彼此问说，这是什么，这是什么，这句话就成了这个食物的名字。以色列人吃这个玛拿可是一共吃了40年哦。哇，上帝供应了40年哦，上帝的恩典好大好大哦。可是以色列人虽然经历了上帝好多好多的恩典，好像还是没有让他们学会相信上帝，而且他们也没有一颗感恩的心。在旷野走的两个月里，他们好像一直都在抱怨。对啊，不过上帝还是很慈爱的包容忍耐以色列人，给他们水喝，又从天上降下食物，只要他们有需要就不断的供应他们。妈妈你知道吗，其实我们也很需要这个从天上来的玛拿哦。咦，我也可以吃到玛拿吗？梦梦姐姐快点告诉我，要去哪里可以吃得到？毛毛，我是说我们要吃的是属灵的玛拿，就是圣经里上帝的话，我们要透过读圣经还有跟上帝祷告，让我们的生命可以长大成熟。圣经上面说，我们吃的食物固然重要，但听从上帝的话是比吃东西还要更重要的哟。原来如此，我觉得上帝每天都无时无刻的照顾保护我们，所以我们不只是要听上帝的话，也要记得常常赞美他，感谢他才行。没错，上帝真的很爱我们，我们一起来学习用感恩的话代替抱怨的话，只要依靠上帝，他会在任何有需要的时候给我们最适合的东西。那小朋友，你们准备好要来吃今天属灵的玛拿了吗？哦，是最棒的金句时间吗？谢谢梦梦姐姐今天分享了感恩的好品格。小朋友们，现在我们一起来读金句做手作吧。今天要读的经文是在以赛亚书40:29，疲乏的他赐能力，软弱的他加力量。以赛亚书40:29，疲乏的他赐能力，软弱的他加力量。手作时间，今天我们要用布织布来做一只鹌鹑哦，赶快来看看要准备哪些材料吧。开始前记得先列印出素材档案，我们先把列印下来的素材沿着黑边一个一个剪下来。素材剪好之后，就要开始剪下对应大小的布织布哦。先用无痕胶带把它们固定住，然后我们用剪刀再一次沿着图案剪下来。小朋友使用剪刀的时候要小心一点哦，要记得每个素材都要剪下对的数量哦。好，我们把素材和用具都准备好了，先把鹌鹑的身体上下粘好吧，拿出宝丽龙胶涂涂涂，每个部分都均匀涂上哦。
我们要来把身体的部位一个个对齐粘好。第一个，先把鹌鹑的肚子放上来，沿着身体的边缘贴齐。然后是鹌鹑的翅膀，我们先用保丽龙胶在翅膀上做出一些线条，接着把黑色的毛线沿着保丽龙胶贴上来。依照它的距离裁切好，再修饰一下就行了。现在换两只可爱的脚丫子，它们也是要上下粘贴好。找到适合的位置，把两只脚贴进鹌鹑身体的夹层里。把刚刚做的鹌鹑翅膀用保丽龙胶粘在身体上。再来贴上它的嘴巴和眼睛。鹌鹑的眼珠，我们用黑色签字笔帮它画上。然后是它脖子上的装饰，把三个倒三角形贴上来。最后在翅膀的外围涂上保丽龙胶。我们一样使用黑色毛线沿着保丽龙胶的地方贴好。都贴好了以后，就可以用剪刀剪断毛线。耶，我们就完成今天的手做鹌鹑了。小朋友们可以按着以上的步骤一起动手做做看今天的手作哦。希望小朋友们今天都有美好的收获，我们下一次再见喽。